二三款万葵式更轻，是万葵式每一次换代都离不开的主题。不过最新上市的二三款万葵式更新的重点却并不是在轻量化方面。木虾佬最爱的 C3000SDHHG 双摇臂型号，重量175克，和19款相比就几乎没有区别。二三款万葵式最大的亮点是同样应用了22款斯泰拉的慢卷线技术，收线时线杯伸缩运动相当的慢，能把鱼线排列得更整齐更好看。而且在导线环下方也安排了和22款斯泰拉一样的防缠线挡片，降低鱼线缠绕在线杯上的概率。其他表面上难以察觉的升级，例如宣称能提高齿轮寿命的无线交叉工艺，能提供轻盈收线手感的无线驱动技术，和使用寿命更长的新型线力垫片等等，也都是进得22款斯泰拉的真传。虽然外表依然是街边上频繁的载，但是23款万葵式内在的升级还是非常大的。23款万葵式不再是一个轻量化的纺车轮，而更像是一个轻量化的 Stella。